阿冲，查理找到了当年帮小柳送稿的那个小孩。啊，李先是吧？哎，你好。那个小孩有没有说什么？我想你最好自己去问他。事不宜迟，我马上带你去。又要上山顶啊？我刚从山顶下来。我不管你从哪里来，你要找陈小明就要上山顶。这是我的名片。你跟茱莉亚很熟吗？是啊。看起来你好像蛮有艳福的样子。如果你有什么需要的话，记得一定要来找我。抓奸啊，偷听啊，跟踪啊，反抓奸啊，反偷听，反跟踪啊，我全部都很擅长。反抓奸呢？反偷听，反跟踪。哎，李贤，这么早啊？吃个柳丁。他是陈小明。他就是陈小明啊。山顶不只是有钱人住的，我们3代都住摩星岭啊。以前全山顶的牛奶都是我们家3兄弟送的，可是我们个个都争着要送到柳小姐家，小费多啊。你知不知道柳小姐的事？这么大的事怎么会不知道呢？她的尸体也是我先发现的。哎呀，都已经臭了。那之前呢？我每天都要送半打牛奶到柳小姐家。那天呢，我要去收账，所以就进去找柳小姐和云先生。你知道，如果收不到钱，我爸爸会打人的。陶少爷，陶少爷，柳小姐，林先生，你们在不在？能不能在啊？哎，等，云先生，云先生就是云生。可是根据唐一修日记的记载，云生当时应该在上海才对啊。我怎么知道呢？总之啊，我还是每天送半打牛奶去。你知道吧？柳小姐是不喝的，是云仙和姓唐的每人每天喝3瓶。那你那天进屋子以后看到什么？柳小姐，云先生，小明，快去叫人来救我！小明，不要走！那过了几天，你就发现小柳的尸体了。本来我不敢去的，每天还要喝掉那6瓶牛奶，还骗我爸说收不到钱，最后还是硬着头皮去了。那之后你有没有再见到唐先生？我听我爸说，好像警察带他回去问话了。哎呀，好多闲话。有人说柳小姐跟那小子搞在一起，云仙生了气就回到了上海。更离谱的是，说他们杀了云仙。哎呀，反正姓唐的家里有钱，后来就不了了之了。你能不能肯定唐社长的日记有没有写过什么？没有。在你的印象里面啊，柳小姐死后，屋子里面有没有发生特别奇怪的事情？有啊，我记得很清楚啊。我这辈子最怕的就是老鼠。查了怎么样？报告长官，当我们进到楼上去查了，要仔细搜查一下。是。我从后门溜进去，想把牛奶瓶拿走，结果我发现一个瓶子里面还有一些牛奶，旁边呢就有2只死老鼠。牛奶有毒，想毒死云生。有2个人是有嫌疑的。唐一修的日记写到，他只有写到12月18号就没有再写下去了。我怀疑他是想隐瞒一些事情。什么意思啊？小柳跟老唐可能是同谋。小珍呐，我去趟银行。哦，对了，如果李先生找我，说我很快就回来。我知道。好。
很喜欢管闲事。你不是丫头，你是小柳。我就是丫头，丫头就是小柳，我们都喜欢阿冲。得到的话，就一起得到；得不到的话，就同归于尽。一定要同归于尽。你想怎么样？你嫉妒？你嫉妒，因为就算丫头得不到阿冲，也没你的份儿。我没什么好嫉妒的，能够做爱人，未必能够做好朋友。我看要嫉妒的应该是你，要不然你也不会不敢用真面目去面对阿冲，而附在丫头的身上。阿冲是喜欢我的，你少多管闲事。不关我的事，是他自己冲出来的。你会不会开车？快点叫救护车！哦，快点叫救护车！茱莉亚，茱莉亚，你怎么样？快去救丫头，小柳是要跟她同归于尽。真是小柳害你的。我送你去医院。我没有关系，快点去救丫头，快！救护车已经在路上，你还是先去救你女朋友，不能让她再害人了。丫头！丫头！小柳，你放过丫头吧。你又不爱他，就算我把他交给你，你也不会疼他。不会，我爱丫头。谎言！你根本就不懂得怎么去爱一个人。你没有资格讲我。你以为霸占一个人就是爱他吗？云生当年要回上海，你不能接受他离开你，所以你就毒死他。这样叫做爱他吗？我没有毒死他，我怎么会这么做呢？是唐一修干的，所以你也不放过他。他以为毒死了云生之后，我就会喜欢他，太痴心妄想了。这些年来，我只不过想一家团聚罢了。死的已经死了，唐一修也得到报应了，你为什么连茱莉亚也不放过？因为他想抢走属于我的人。云生也死在这间屋子，你们已经在一起了。